香面这一个单品。我们店里边10几种口味呢，有汤面，有拌面，有炒面，10几种口味的面食。喜欢吃什么口味的呢？您就去选择什么口味。哪怕您连续1周呀来到我这里用餐，每天都吃个不同口味的面食，咱们也是能够保证您来到我这里呀，连续吃个1周，口味都不带重复的。好。中午的话，我们大家走的这个模式呀，就是以工作餐、以快餐的模式为主。等到晚上呢，都是以朋友小聚、以家庭小聚的模式为主。晚上但凡是2位呀，或者2位以上的朋友来我这里就餐，就没有说简简单单只吃1碗面的。像晚上呢，我们这个客单价也是能够做的比较高的，因为晚上呀，我们家的这个皇后猪蹄儿是不是？煮的这个五香排骨、麻辣牛散带、红烧黄花鱼呀，还有我们家的20几种新鲜凉菜，每天现穿现烤的这个小烧烤，这些菜品也能够带动咱家的酒水的销量，也能够有效的提高咱们家的客单价。欢迎5聘小时光，欢迎海泉。如果咱们直播间的朋友们，如果您也厌倦了打工的一个生活，您也想学门手艺，您也想开一家同样火爆的砂锅面馆的朋友们，欢迎大家呀来我店里边用餐，欢迎大家来我店里边吃面。我这里呢是实体店，每一天呀都是在店里面现场直播、现场做分享的，所见即所得，所得即所学。欢迎今天来，朋友们，看看咱这样一个面馆出餐速度快不快呀？朋友们，都有哪些口味的？我们家有10几种口味的面食，主打的招牌就是红烧牛肉砂锅面。其实啊，像我们家的这个汤面呢，汤底儿都一样的，都是牛棒骨的高汤，然后配菜也都大同小异，无非是我们给的浇头不一样。浇头呢有这个红烧牛肉的，有红烧排骨的，还有酸菜牛肉和清香牛腱的。这个是我们家汤面，就是砂锅面的一个浇头哈。那像我们家这个面呢，也可以做干拌面，有猪肉臊子的干拌面，有牛肉块的干拌面，还有鸡蛋炒面、鸡蛋炒刀削面，10几种口味的面食，10几种口味的面食可以供大家去选择。2份捞面，其中1份不要辣椒。待会儿先，401号的台，401号的台。401号的台。来了，给。不要了吧？